这道铁没点着名的，大家别挑理啊，点不过来了，屏幕嗷嗷滚动啊，摁都摁不住啊！欢迎大家，我先干第一把啊！昨天没找着，老铁，昨天没播，昨天没有播呀。今天，昨天上午有事儿，老铁，我请假了，发段子请假了。哎呀，我得把那段子那啥了。我先干第一把，兄弟们啊！干完之后连你们，10一个，圈一个，圈一个，10圈圈。10圈圈啊！我看看啊，这牌不错呀。整个小六，整个小六，这牌没好像整小了，没什么滑的，过吧。好像有点整小了呀。整小的，扎一针，扎一针。对，我看看啊，扎一针我干不干呢？干我你加点小的啊，别就我给你干上。你出一把吧。过牌。妞子，你看看，扎针。你这扎针，你看我让二哥，我还不能让你呢。二让，直接打死。过。二出吧，给他把机会。给我把机会，我让你后悔。哎呀，我一个个整吧去，还有小的没到呢。4一个。4一个。钩子。不能给他机会了，兄弟们，我得出手了，2一个2大2出一把起飞，39、30带俩3俩4，上来就飞机，上来就大飞机，大飞机出拦不住啊，大飞机，大飞机拦不住，他要跑，拦不住那能行吗？拦不住，走！哎呦我操，遇着炮了，老弟，4个老 K 呀，对，我二哥已经逆转何了炸的名头了，4个老 K 出吧，上午好，老铁上午好，你没喝呀？二哥真想等何了炸咋的？我也没喝呀。钩子，你这太逗了，你钩子呀，逼，没喝吧？钩子要不起呀，要不起，我看看啊。飞机也出来了，你也没啥玩意儿。飞机也出来了，2啊，2，我的妈，完了，这牌打折了，这不2过，2过吧。那小飞机你还鼓捣了，我给你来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倒8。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过，是不是可以崩了，兄弟们？阿轩，够崩了。必须够啊！我才出1口牌呀，3圈带个勾，剩1个。那大了4个老 K， 大了，开始扣字，兄弟们。这牌打折了。喜欢点个关注哦。